什么人类吗？还是什么的 ？Hello， 嗨，你好。Welcome to the Detroit Experience。仿生人，你好。I'm an android and I'll be your hostess。哇，妹子耶。Before we begin, let's make some adjustments to optimize your experience。我的体验感受。These language settings were detected on your console. Are they correct? 有没有中文啊？韩国 English 哇，变韩国了，呵呵。英文语音只能选英文字幕，我要打开字幕啊，大当然是最大啊，这样才看得比较清楚嘛，对不对？没有错的。Please adjust your screen settings. 清晰可见，什么都看不见。我觉得我调亮一点好不好？因为有些人的萤幕，我大概能够理解，有些人的萤幕可能就比较没有这么高解析度。好，调高一点，让大家看得比较清楚一点啊。Thank you. Now select your profile. 个人资料。我希望能专注在游戏剧情，并简单搭配操作方式。挑战难度较低，却角色不易死亡。角色可能因失误死亡。我就是要高手，怎样 ？When this sign is displayed, please do not turn off your console. You are now ready to begin Detroit. 妹子 ，Remember, 可他不是真的人、欸。This is not just a story. 这个是仿生人。This is our future.对，我可以要你的 LINE 吗？果然真高手。2038年8月15号。哎，第一局就是我们之前玩 beta 版本的剧情啊。这是要我重玩的意思吗？我怎么感觉这个版本的画质跟之前 beta 版本的画质有差别啊？是我的错觉吗？嘿嘿嘿嘿，要开始玩我的角色了。这个仿生人坏掉了，回去进厂维修好不好？是在甩什么东西啊？正经一点哦，三角。啊！你不让我玩了是不是？你 是不让我玩啊？发生什么事了？我自己不知道，管他的。好吧，应该可以快速带过这个剧情吧，因为基本上之前 beta 都玩过了。I can't leave her. Please, please, you gotta save my little girl. Wait. 你们居然找了一个仿生人来，来救我女儿 ！You can't do that. You why aren't you sending a real person? Don't let that thing here. Keep that thing away from my daughter. 他不信任我哎，机器人错了吗？解放他，解救他。原来是 GTA 啊，哎，还蛮像的、哦。原来是 GTA 啊，对啊，应该就是这个。之前有跟过我的那个台的时候，应该知道这个就是那个啦。仁慈事那个仁慈事件啊，哦，这是仁慈事件。对。I don't give a shit. My men are ready to step in. Just give the order. 先和队长谈论，然后我不能先去房间啊。不要啊！我就想先进去这里啊。不让我进去，好吧。同一个型号。Captain Allen, my name is Connor.I'm the android sent by CyberLife. 康纳秀 It's firing at everything that moves.
It already shot down two of my men. We could easily get it, but they're on the edge of the balcony. If it falls, she falls. Do you know its name? I haven't got a clue. Does it matter? I need information to determine the best approach. 异常者的行为。Do you know if it's been behaving strangely before this? Listen, saving that kid is all that matters. So either you deal with this fucking android now, or I'll take care of it. 哇，分秒必争，成功率48%。等跑条跑完会有新选项吗？应该是不会，就是沉默不语吧。沉默不语。这个仿生人拿了这把枪，好，重建。等下，这个人是，这个是仿生人，他拿着这个包包下来。哦，异常者拿走父亲的枪。然后把枪拿出来，我们多探索一些这些相关的这些资讯，成功率就会越来越高啊。谈判之前先啊探查敌情。丹尼尔。好，我们知道他们的姓名了。丹尼尔是仿生人异常者，生气变钢铁人，又是这款游戏哦。对啊，现在是正式版的啦，只是他这个前头还是跟之前 beta 差不多，不过还是必须得玩下去才行啊，不然的话剧情没办法进展。原来在听安利。60%。这个锁头是什么意思啊？是还有东西没调查到吗？我觉得我们该先拿枪，好像会比较好一点哦。我要分析一下，我们先拿枪好了。放枪。OK。警官挂掉了。好，他被射。人质目击过程。远景开枪射中异常者，有吗？有射到，有看到血了。然后被射死，枪飞到那个地方去，就和把妹一样，要先观察对方的特征。没有错的，拜托，这个游戏也是有一门学问的啊、哦，让你们多去把妹，对不对？多去这个，应该是说用这种方式来让你们了解啊、哦，妹要怎么把。然后我觉得 B G 好像有点大声，我居然不能调整音讯，好哦，看一下可不可以调什么？也、欸、不行哎、欸，只能这样子。好吧，我本来想要调一下 BGM， 因为我觉得 BGM 有点大声，声音啊，那就等一下再弄好了。拿取。解锁新的项目。At least one family member and a police officer. If confirmed, this would be
仿生人蓄意杀人案。好，闭嘴。我们去看一下他老爸，多收集一些相关的那个佐证。老爸，你死好惨啊！老爸，两个弹孔，把酒。菲利普·约翰，啊，另外一个点在哪里啊？这里吗？找到了。老头有发布过于人间影片吗？没有。那种东西太麻烦了。哦，这时候仿生人从背后对他开枪，手里拿着物品，发现的时候。让你不断的死亡。好了。AP 七百。GTA 五不是吧？长得像 GTA 而已啊。我们还需要多收集一些情资啊。我要去看一下这个有没有鸡肉可以吃。最近在健身啊。家人正准备要吃晚餐。我们这个时候如果再回去那个妹妹的房间会怎么样？这边有鞋子。孩童的鞋子。78%。他们就这样看我逛大街，有没有？哎呀，没事没事，等一下再来帮你们救人质啊！我再进来看一下，我再进来看一下。Stay sharp. Everybody ready to go in any second. 好吧，应该没什么可以看的啊。我们准备去找这个异常者谈判了。对啊，这边有一滩血，啊，找到你了，多摸一遍，是蓝莓果酱，好吃 ，PL 600，然后我们已经知道它的型号是什么了，啊，我终于知道为什么我们这个异常者，哦，吓我一跳 ，What the fuck are you doing？ What the fuck are you doing？这边我突然知道了一些事情哈，这边跟各位讲一下，我终于知道为什么这异常者会攻击了，就是这个异常者的仿生人好像是 PL 600，然后呢，他好像发现了他父亲好像要把这个仿生人给换掉，好像要把这仿生人给换掉，所以说呢，他这个仿生人感觉就是被背叛了，哦，我觉得是这样子啊。就比如说，老板要把你换掉，然后你心生不满，挟持老板的女儿，大概是这种感觉。我乱猜的啦，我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啊 ！Stay back！ 厕所还没找到。Don't come any closer or I'll jump！ No, no, please！ 我没去厕所、欸。哇，来不及了，进入剧情。Go go go！Hi, Daniel. My name is Connor. How do you know my name? I know a lot of things about you. I've come to get you out of this. Oh, 我的 BGM 成功率怎么下降了、啊？
不计代价拯救人质，取得信任，慢慢的靠近。同情。I'm an android, just like you. I know how you're feeling. What difference does it make if you're an android? You're on their side. You can't understand how I'm feeling. 受伤了。He's losing blood. If we don't get him to a hospital, he's going to die.All humans die eventually. What does it matter if this one dies now? I'm going to apply a tourniquet. Touch him and I'd kill you. 忽略。You can't kill me. I'm not alive. I'm not alive. 哇，下降了。Are you armed? 说谎。No, I don't have a gun. You're lying! I know you have a gun! I'm telling you the truth, Daniel. I came here unarmed. 可能的原因? They were going to replace you, and you became upset. That's what happened, right? I thought I was part of the family. I thought I mattered. But I was just their toy.Something to throw away when you're done with. I know you and Emma were very close. You think she betrayed you, but she's done nothing wrong. She lied to me! I thought she loved me. But I was wrong. She's just like all the other humans. Daniel, no! 同情 Listen.I know it's not your fault. These emotions you're feeling are just errors in your software. No, it's not my fault. I never wanted this. I love them, you know? But I was nothing to them. Just a slave to be ordered around. 只是使用奴隶而已。I can't stand that noise anymore.Tell that helicopter to get out of here. 去去直升机走。There, I did what you wanted. 取得信任。You have to trust me, Daniel. Let the hostage go, and I promise you, everything will be fine. 哇，99%。I want everyone to leave! And I want a car. When I'm outside the city, I'll let her go. 有没有办法就是连他都救得到啊？妥协妥协，不用相信。That's impossible, Daniel. Let the girl go, and I promise you won't be hurt. I don't want to die. 安抚安抚。You're not going to die. You're just going to talk.Nothing will happen to you. You have my word. 他应该被弟弟手给 gank 了。相信我。Okay. I trust you. 他好像必须死哦。有人说没办法哦。他必须死哦。会不会有那种就是完整达到某个条件，他就……啊！今天吃太多炸鸡了。You lied to me, Connor. You lied to me. Daniel, 帅气离场，是不是很帅呀？真希望有一个剧情是可以连他都救，有没有？但是要达到特定的条件才可以这样子。他不管怎么样都是死。其实说真的啦，他都已经做到这件事情了，有没有？就算到后面，我让他成功逃走了，他到最后还是会被抓到，然后被杀掉，因为他已经失常了。机器人的后果还蛮可怜的。
他应该不算是机器，也算是机器人，但是就是仿生人，有感情的机器人，这样讲会不会比较正确一点？例如买 DLC 救他这样子吗？我们的未来，你可以在检视已经做过的选择、上代探索的路径，以及已解锁的各种可能性。每遇上一个重大事件的分歧点，你就可以获得特别收入专用的点数。由于本游戏的性质，某些分歧点和结局不列入流程图完成度的采集范围。所以说这个结局并没有更多样化嘛，因为他这边写说某些分歧点的和结局不列入，不列入流程图完成度的采集，有一些就可能只是枯手的那一种，有没有？哦，就大家突然 happy， 原来是在演戏这样子，然后导演在旁边咔啊，枯手的那个结局这样子，是不是？好吗？我看到这个我又想吐了，这个天啊！我记得我那时候玩 beta 版本，我这个解到快要哭出来了。我可以直接跳下一关吗？其实这个我已经有点玩腻了，可以回头再解啊。完成度是54%。哦，救那条鱼。好，继续。月五号换人了。哎呀，这谁？看起来有点恐怖。哦，这是仿生人的视野吗？哦。This is the top of the range household assistant. 家事助理。It cooks 10,000 different dishes. Come on, Zoe, let's go. Zoe. And handles the kids' home care. Elementary school. Good afternoon. 啊，我是仿生人。Hello. Honey, it looks amazing. 有人要把我买回家吗 ？This is exactly what we need. How much did you say it cost? At the moment, we're doing a special promotion on this entire range. 7,999 dollars with a 48 months interest free. Are you sure? And it comes with a 2-year warranty for parts and labor. Wow. Painting, plumbing, gardening, repairs. At night, 现在站在上面全部都是产品呀。Contacts emergency services if there's a break-in or if it detects smoke. 侦查模式。The MP800 is slightly more expensive. MP800 有额外更多的功能。哇，这样以后就不用工具人了，买他们就可以了。There it is. It's a bit difficult getting it back in working order. Okay. 要干嘛？ Really messed up. 轮回太严重。A car hit it. Stupid accident. Ah, I see. Anyway, it's as good as new now, except that we had to reset it. 在系统已经 Meaning we had to wipe its memory. 抹除了记忆。Hope you don't mind. It'll be fine. Okay.Give it a name. 哦，所以说 ，My daughter did. 我原本是他的机器人，我只是出了车祸。Register your name. 我叫什么名字？卡拉。My name is Kara. 好哦。哦，所以我是被修复的这样子。管家不用做了这样。这是。我们以仿生人的这个视角来看人类世界，我觉得这个游戏应该是空穴来风哦。他要我们用这个视角去看人类的一些种种的腐败，哦，人类的一些贪婪，是这样吗？我乱讲的。卡拉鸡腿堡，画面超赞的。对啊，这个跟暴雨杀鸡那边这个画质相比，这个画面又更上一层楼了。大家看，你好，你好啊。好像看电影了。
对啊，这都是游戏画面呢，你别以为这是真实拍摄，这都游戏画面呢，全部都是游戏画面，也太逼真了吧！我正在用不同的角度观察人类，对啊，这有点类似像全机械公敌那种感觉。我以为史密斯演的，有没有？上午九点半，哎，这是仿生人的制服。仿生人做事情，我又换另外一个谁啊？哎，这个以后的世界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那到处都是仿生人在照料这些大家不想做的事情呢，这样世界会变得怎么样啊？世界大同吗？应该是不会吧。你看这边就已经有不少的仿生人在这边陪小孩子玩啊，哦，然后除草啊，哦，这些大家不想做的活都是给机器人做，很好。然后还有那婴儿在那边哭，也是仿生人在顾。哦哦哦，很会翻，很会翻。错过了好多，还好啦，半小时而已啦，没有很多，没有很多。哇，我可以坐中间吗？这样子不好哦。光天化日之下，干什么东西？你有了解到？你有体谅过我们仿生人的感受吗？你并没有，可恶，你只考虑你自己。妈的！画面也太逼真了吧！仿生人也想谈恋爱，我也想啊。啊，我要怎么去那个地方？走这个吗？哎呦，红灯站中间会不会怎样啊？来啊，撞我！哎，看会被拉回来啊！哎，不能走了！可恶！我可以打警察吗 ？GTA 5。我打警察，领取847号订单。他说按 R2 可以看见哦，在这边。史特律 GTA 5。哇，随手把垃圾丢地上给仿生人扫地，完了，仿生人没尊严。街头艺人，安安你好，你好啊。哦，不是这个方向，要不然到底是哪里啊？哎、欸，还有电影呢，还有电影呢，好笑、啊。要走更前面。现在那种空拍机在上面这么多、哦，领取包裹，随处可看见空拍机在天空飞来飞去的。哇，这边一堆颜料是怎样？你该不会也是仿生人吧 ？Identification verified， 身份确认完毕。Here is your order number 847. That will be $63.99.
Please confirm. 这是我们最新的毒品，可以不要付钱吗？这批很纯。Payment confirmed. 哇，付钱用看的、哦。Transaction complete. 付钱是眼睛的对望这样子。哇，这样以后我乱看，我不就倾家荡产了，我不就破产了吗？东看西看，我就没钱了。好笑啊！买完了，买完了。R1 的视角，我们可以切两种啊，这样有什么意义啊？搭公车回家，我们可以再往前面走远一点吗？可恶，被挡住了。有附加透视吗？嗯，希望有，希望有。有透视功能吗？我朋友介绍，他说你的影片不错，真的吗？见仁见智啦。啊，我不勉强所有人。哇，妹子！你们觉得这个 OK 吗？请问要怎么跟他们要 LINE？ 常常在那个报废公社看到有人说，请问要怎么跟这个妹子要 LINE？ 求解二十点，问东问西的，不会自己来吗？好，一搭公车哦，一搭公车。加法，可能做的不是很细致吧。哦，这个仿生人不务正业，开始在看妹子了。了解一个人吗？看来你很有心事哦。啊？不要。了解，我可以买卸妆油给你吗？因为我想卸下你的心防，干不理我。仿生人没有谈恋爱的权利吗？你要多少钱？我没有钱哎、欸，但我有拳头。哎、欸，为什么这跟刚刚那个长得一模一样啊？同一个人哦，会瞬间移动。公车在哪里啊？这个是公车吗？这个地上这个是公车的意思吗？好像是哎、欸。哦，没错，在这里。我来了，我来了。为什么要那么远啊？这个吗？哦，这边有禁止35%失业率。这些仿生人让他们没有工作。完了，我要被揍了。不要揍我。No kidding. Hey guys, check it out. We got one of those tin cans here.干嘛啦？关我屁事！啊 ！Look at this little motherfucker. You steal our jobs, but you can't even stand up. 嗯，我斯巴达之怒了。You go anywhere. We're gonna fuck your bitch ass up. Yeah, waste it. Do it.为什么拿我出气嘞？关我屁事啊 ！It's enough. Leave it alone. Let us teach this bastard a lesson. If you damage it, I'm gonna have to find you. You can take your job next. See how you like it. Okay. Let's go. Run along. 果然反映了这个现实层面，有没有？大家都失去了工作。会不会以后我们这个 YouTube 直播有没有
也是仿生人在帮我们做直播，然后我们就失业了，我们要上街抗议了。你们剥夺我的工作！阿叔啊，哦，看到了，想说要搭公车回家这么久，回家回家。难道我们仿生人都不会有独立思考能力吧？你看我们这个 男主角到现在都不讲话，什么？机器人专用公车？哦，被好像被隔离这样子。所以说这个剧情还有很多哦，你看这下面还有两三条分支点，盯着热狗摊贩，哎，这个我没做到哎，走进公园盯着热狗摊贩，以后再说吧，我不想要重复做同样的事情，麻烦死了。好，又切换到我们是女生的角色了。我又被重启之后失去了记忆，然后又回来这个地方了。好，刚刚这个主人是跟我讲说我是被车撞到，然后出问题，然后被带来修复的。然后我现在已经被修好了，他把我带回家。不混在一起做 GT6 太可惜了。GTA 6去找陶德。哇，我是妹子耶！哇，这身材不错哦。You coming？ 你 been gone for 2 weeks, so the place is a mess. You do the housework, the washing, you cook the meals, and you take care of 洗衣服、煮饭。God damn it! Where the fuck's the brat gone now, Alice？Alice! Oh, there you are. That's Alice. You look after her. Homework, bath. Got it? Yes, Todd. Get started down here, then you do upstairs. 你看，仿生人被指使，完全没有任何怨言。紧急工作，选择性工作。哇，这还可以选择你要做什么啊？紧急工作好了，我们要不要去紧急工作？我们去收拾垃圾。克莱蒙泰，讲到这个，《英斯路》第四季好像已经正在准备中了，然后好像那是最后一个系列了，不会再有《英斯路》的那个剧情了。清理咖啡桌，清理厨房。什么东西要打扫啊？ Yeah. Maybe. Depends on what you need. 扫扫扫，我是个良家妇女。Yeah, yeah. I can get that. Yeah, yeah. Yeah. 那个死鬼，吃东西都不收的。Yeah, same place. 你看你，还看什么？去一块球。你再看我把你轰出去！老头来晚了，不会啦，差不多就一个小时而已啊。哦，我选择去倒垃圾。他这个选择不同，这个后面的剧情都不一样哎。我要去看一下这什么？这是什么东西啊？完蛋了，我不会看，看不懂。好，我先去倒垃圾吧。把主人当垃圾丢了。
有这种选择吗？如果是有，我还蛮想的、欸。拍一个小时吧，差不多吧。收拾垃圾，把陶特收起来。把陶德收起来，我可以直接搭公车离开这里吗？我可以吗？可恶，可恶，这个游戏没有自由度啊！我想搭公车离开这里。老头，你觉得未来真的会变这样吗？这很难讲吧？向陶德回报，等你晚了。等一下，这在干嘛、啊？这是在吸大麻吗 ？What the? Out of the way for fuck's sake! I'm sorry, Todd. It won't happen again. 妈小，妈给你扒去哦！我就知道挡了怎样。我要挡你看电视哦。他吸很多哦，这是吸大麻哦。我过不去了。在爽什么啊？啊，要去了，要去了。啊啊！他是不是着魔了？他要被恶灵附身了，是不是？啊啊！哎，不让我啊，算了。是什么？扫地机器人。打开吸尘器。Alice, you better stop that right now. Right now. 我说可以跟他讲话。Why is she always pushing me? Always pushing. 好吧，算了，他不想理我。我们可以去后院吗？感觉陶德会死，吸太多，真假的？洗碗机故障。哇，用看的还帮我们订单。哇，这么方便哦！拿东西坏掉还会自动用眼睛去对，然后订单完成就会有人来修了，这样子。你不要跟我讲说来修理的人也是仿生人哦，我觉得应该是。我觉得这样子的话，他们这个机器人的系统啊，一定会有内建我们的预算是多少，不然的话他眼睛一看就直接买了，哦，破产怎么办？啊，这低能仿生人买一大堆东西，还有没有钱？是不是又在哈了？啊啊！收衣服，怎么收？怎么收啊？卡条了。好、哦，有了。哎、欸，安安你好，舒适。哎哎、啊，李白嘞？李白去哪里了？李白。嗯？爱丽丝？你怎么了，爱丽丝？我要去跟小妹妹对话。他不理我、哦。You like playing out here? 中立，就是代表我跟他的关系是属于中立关系吗？陶德还在那边哈，这有多爽啊！看你爽成这个样子。
应该像手机支付的概念吧。当然一定要内建理财啊，不然就破产了，对不对？一定要内建理财系统。我觉得你可能要搞好关系哦，我觉得。啊，我要怎么洗衣服？原来是洗衣服游戏啊，我还以为是史特律变人。变人。奇怪，这些不是晾好的衣服，为什么还要再洗一次啊？干嘛？嗯？这什么？毒品？红冰？啊，这毒品啊！好，被抓到了。You shouldn't mess around with my stuff.Makes me nervous. I'm sorry, Todd. You stay the fuck out of my business unless you want to piss me off. 原来陶德吸吸毒吸很爽啊。No, Todd.感觉这个家庭不是很好哦，难怪他的女儿是他女儿吗？闷闷不乐的这样子，完蛋了。之后一定会有什么家暴案例出现，我是这么认为啊。对啊，不是刚晒好，怎么要洗啊？我也不是很能够理解。我们来去关心一下我们的小妹妹了。可以报警吗？我是机器人，我没办法报警啊。我是他们的管家，我要怎么报警啊？我要清理楼下，我不能去二楼。啊啊啊啊 ！I've made a good start down here.你要吸多久啊 ？Do what you have to do, but stop bothering me. Yeah, 可以去楼上了。玩具。That's a pretty toy. What's its name? 热情。我。一直听到陶德的声音，我觉得很讨厌，你知道吗？可以叫不要哈吗？陶德，你闭嘴哦，陶德。好好的一个情境，就这样被你打破了。十步五十，哈哈哈！练武功是不是？太久没收，应该是要重洗。也是啊，那个陶德说我三个月没有回来，家里一团乱。所以照理来说，他们完全没有想要收的意思。所以说那些衣服也是被放了三个月在外面晒这样子，积满了灰尘。哦，然后你看仔细一看，其实这个女生的身材不错，你们不觉得吗？如果这是你的女朋友，你会接受吗？还是说这是你的老婆，你会接受吗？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啊死！好，我上楼了。快使用双截棍！特赫哈嘿！好，我们到了二楼。等一下，喵哥。整理爱丽丝的房间，床铺铺好，我们先做一些简单的好了。这什么东西？家暴男。他看了什么？这是什么东西？可以看卡通。要有225,000人失去了工作。President Warren spoke today at the. 我为什么要来这里看电视呢？不了解。通风。
让周围凉凉凉。特别收录，东重新阅读已发现的报道。哦，原来是这样搞哦。啊，这怎么用？你们如果玩这个游戏，你们会有耐心看这种东西吗？我觉得我是没有这个耐心啊。好了，可以离开了，完全没耐心看这种东西。老头应该马上就能接受，有老婆哎。其实这个身材还蛮合我意的哎，我觉得。可是呢，我觉得还是要看能不能合适吧，这是另外一回事啊。逃出升天，双关语哦。这个应该会变成记录档一个小时吧，就是分成一个小时播放这样子。因为毕竟有一些片段剪掉的话，可能就没有连贯性了。我是这么认为啊。好了，我整理完了。整理完陶德的房间，接下来去爱丽丝的。大家完全不尊重我，好难过、哦。因为我不是人类吗？我可以看他大便吗？哎、欸、呀，清马桶的这个过程居然是带过去的这样子，好，好，好，可以清理浴室。我好脏衣服，我可以打他吗？可以可以可以，打爆陶德，敲死他。我觉得等一下会有大事情发生的，事情没有你想象那么简单的。家暴嘛，感觉得出来，吸多吸呛了就开始乱敲人了。我觉得啦，然后就要逼我们做出选择。好了，我们现在去我们的爱丽丝的房间。哦，爱丽丝居然在。I just want to tidy up your room a little. I only need 2 minutes. Is that okay, Alice? 让房间通风。这个角度不错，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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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爱丽丝梦游仙境。Of course.这是什么？买游戏来做家事？对啊，我到底是在干嘛的？这游戏到底是在做什么？我买游戏是来享受刺激，享受这个哦游戏的这个战斗的过程。我为什么要居然在这里做家事呢？我给满分。不要强化的都是。作家式游戏。Seems you like reading. 我去帮他开一下窗户好了，我觉得这个开个窗户是个关键啊。解锁了、欸，感觉有什么钥匙要秘密的隐藏行动要开始那种感觉。
床铺铺好。秘密行动。噔噔噔。耶嘞，结束了。哟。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去找他聊聊。婉转。I know I used to live here, but they erased my memory. I thought maybe you could help me get my bearings, give me some advice, that kind of thing. 命名为卡拉。Your father said you chose my name. Kara, it's nice. How did you choose it?You should tell me about yourself. What you like to do, where you like to go, your favorite foods. 他都不讲话哎。That would really help me. 妈妈呢 ？What about your mother? Will she be home soon? 哇，下降，他生气气了。我要讲到他的痛处。啊，他会不会不能说话是哑巴、啊？是不是？还给我钥匙哎、欸！这是我的房间钥匙，可以一起嘿嘿嘿。请陶德下达新指令。我先来开一下这个吧，不管了。他想要告诉我什么？盒子里面有棒棒！哈哈哈。可是我不会用，我是机器人。哦，这是他妈妈。给我烤炉的人还没来。对啊，怎么那么久啊？哦，陶德以前年轻的时候还蛮帅的嘛，有父亲的样子。应该是懒毒之后整个都变了。哭哭，这个被打的人是谁？是他本人被打，还是他妈妈被打？图片说明了一切。哦，意思是说我都会被陶德敲这样子，所以说。陶德说我是被汽车撞坏的，根本是骗人的。我其实是被他揍，揍到坏掉才拿去修的。没有错，没有错，拼凑起来了。他用图画说明了一切。爱丽丝去哪里了？啊，这样子我们只剩最后一个任务了呢，要去找陶德了。因为我们家事都做完了，然后等一下又被他打坏，然后又再被拿去送修，然后记忆又要被重置了，然后我什么都不记得了。What are you doing？ 啊，玩死定了。I'm playing。等一下会说话啊。I know what you're thinking. You think your dad's a lowlife, huh? Fucking loser. Can't get a job, take care of his family. Don't you think I tried to make things work? But whatever I do, when someone comes along, they just fuck it all up. Woo! I know what you think of me. You hate me. You hate me, don't you? Say it. You hate me.对小孩子生气没用啊！哥 ，What am I doing? I'm sorry, honey. I'm sorry. Sorry. You know I love you, don't you? You know I love you.
因为他老爸已经开始腔调吸毒精神错乱了，有没有？一下生气，一下、oh, I love you baby, I love you bad。 好，我知道了秘密，获得了一个奖杯。